哦，然后如果你是前面的话，那再 double double。哦，所以如果你的 CPU 没有 I 等级的，如果即便是双核心跑的也是气喘吁吁的，哦，最好是四核心的，不然你看一下哦，光开机就等半天了，更不要说你要把 app 传送到这边来乱起来，哦，那很多时候其实并不是说你的 app 乱不起来，而是因为太久了。 很多时候是因为等太久，并不是因它还在 run， 并不是因为有 bug 或什么，是因为电脑速度太慢了。所以当然前提，如果说你要有一个好的 Android 开发环境，真的要考虑最少要 i5 的可能要4核的等级的 CPU 吧。像我们这边好像还是 i5的，然后i7的吗？哦，那 i7当然 OK， 可是你看 i7 跑就跑这么久了。 哦，那更不要说其他的哦，所以这部分的话，我想各位可以试试看。那如果模拟器实在跑太慢的话，你也可以考虑用实机。实机的话，就是说你把你的 USB 插上去之后，那跟手机连，它也可以把你的 App 传送到你的实体手机上面去把它 run 起来。OK， 大概是这样哦。那这个模拟器让它跑一下，那这边可以把它关起来。那另外的话呢，我们来看一下环境，基本上安装之后的话，这个环境。 我的环境就变成本来大概几百枚吧，大概500枚左右，好，会增加个一区，就是大概差不多1.6，我只有装4.3跟2.33，就多这么多了，好，所以那里面真到底增加什么呢？基本上就是这个 Android SDK 这里面的东西，有没有？这里面就放了1.34 GB 了，那里面到底有什么？其实你也可以研究一下。 这个 Advance 里面就是那个 API S 的版本，哦，18的版本，然后里面的话还有个 Patents， 里面因为10的话就 2.33 的版本，然后4.3的版本是这一个，哦，当然你基本上你也可以用手动的方式把它删除啦，哦，我印象中好像它会跟 Android Manager 里面也会自己去 check， 不过不建议你这样做，你最好是用 Android Manager 里面去，哈，那里面的话有这些东西，甚至有 sample。 如果你想要了解 4.3 的 sample 的话，这边都有 sample， 你也可以把它载进来看一下它怎么写的，这也可以做一个参考。OK， 大概是这样子哦。那这个环境的话，那我想上个礼拜大概最后讲到这地方。那接下来后面因为你们有课是 Android 课，也会带各位啦，就是你可以把我们前面 Java 的 sample 再改写成 Android 的 sample 也是没问题，差别是在 UI 界面，后面的 source 基本上。 改动的幅度并不太大，也是 Java 的 sample 都可以改成 Android 的 sample， 两边是相通的，哦，甚至我们前面讲的什么继承的观念，也在 Android 里面继承抽象类别界面那些全部都一体适用的。OK， 好，所以这部分我想环境的部分哈，因为后面你们会讲到这些，所以我先把这边环境先跟各位讲预告一下，那其实你们就可以一边学 Java， 一边也可以学 Android 了，哦。 一举两得。那再来的话，等一下我们就要继续来看第10章的部分。哦，那第10章的部分基本上这个也是还蛮重要的哈，有关那个例外处理，就是有一些 error exception 的处理，怎么处理，然后还有执行序，好，你可以产生多个执行序，啊，不只是一个执行序，好，然后还有一个所谓的集合物件跟泛型的集合类别，啊，这几个我想。 请各位先把上个礼拜的这个环境，先大概把它 run 起来。那如果不行的话，到时候我看我也可以把这个环境，如果我要分享给人家也可以啦。如果说这个环境你们需要，我也可以把它压缩起来，丢到可能云端硬碟，让你们再 download 下来，丢到你们的桌面上，你也会跟我有一模一样的环境了。好，所以环境还可以 share， 你这个部分的话，是还蛮方便的。OK。 那这里的话，想各位试试看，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。